听到很多少女的银铃般笑声，是摄影头闹鬼吗？音乐路上也奋斗了非常久的时间，对不对？久到都不好意思讲了，不用不好意思讲，不要去查，不要去查。邀请到这位实力满满、长相啊是真的是蛮帅的啦，而且很会创作的吉他大大，让我们来欢迎以《如果你也爱我就好了》专辑入围最佳新人奖的李友廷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李友廷。友廷，我告 N 导哎。而且戴口罩也遮不住你的帅气。慈秀突然讲台语，好不习惯。对，因为他太帅了。然后我刚刚慈秀状态一回来，立刻变成就是诱人本人。而且你知道吗？我刚刚发现整个不对劲，听到很多少女的银铃般笑声。是摄影头闹鬼吗？不是，是真人啦。你听到那个入围的当下，你的感受怎么样？其实那时候我就是一个半梦半醒，就有点啊，这是梦吧？啊。然后就那个持续了很久很久很久，那就是蛮感动的。所有的那个入围者里面，你觉得最大的对手是谁？我自己其实之前在 Yellow 还不叫 Yellow， 叫做飞之和五次郎的时候，我就有在 follow 他们团，然后也非常喜欢他里面的歌。这次跟 Yellow 一起入围，就有点像是要跟偶像来竞争，这感觉很奇妙，你知道吗？就算他拿到，我也会觉得哦 ，Yes， 恭喜恭喜恭喜这种感觉。Yellow 本身有打交道过了吗？工作上有遇到几次，还蛮妙的。我记得有一次穿黄色，是，然后走经过他，哎，黄轩，他说 yellow， 然后就走掉了，好俏皮哦。可是，在《生理之王》夺得总冠军后啊，大家等了快两年才推出这张首张专辑哦。这张专辑在讲的是关于爱的主题，就是在讨论各种各样的爱，把之前大家对我可能就是比较温文儒雅，然后像谁这样子的抒情歌的框架打破，里面加了很多我自己比较疯狂、比较激烈的一面，然后向大家正式的介绍李友廷这个人。不过从谁这首歌曲算是非常重要的歌曲，这次收录的叫做被找到版正式录音版本，心情上有什么不一样吗？以前唱这首歌的时候，其实就是比较有那种在寻觅知音嘛，或者是觉得自己怀才不遇，这样讲就有点害羞，但就是比较接近那个方向啦。对，然后但是现在在唱这首歌的时候，对我来讲就很像是和粉丝跟女朋友们的一个大合唱。对，不管在唱功的精进上面，还是现在心境的不同，被找到这种团聚的感觉。虽然说我们是入围新人奖，但其实你在这个行业、这个音乐路上也奋斗了非常久的时间，对不对？久到都不好意思讲了，不用不好意思讲，不要去查，不要去查。我觉得很难，因为像网络资讯非常的流通，已经有人在留言了，已经有人帮我们解答了。有实力的人不用怕。像你的吉他，大家印象就是厉害。什么时候开始学吉他的呢？上大学的时候吧，现在想起来还是觉得有点可惜。高中的时候。没有选吉他社这样子，但我们有荣幸可以今天可以感受你的吉他魅力吗？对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Cool。还是不习惯聊到两点半，有些话真的想讲。别说我变了，不像从前般爱你，你知道我优柔寡断。告别的背，深爱的，再聊个两分钟，你说了好几遍。告别的背。Please, my dear， 别让你的爱变碎碎念。好好听、啊，融化融化，我能够理解迷妹一直发出银铃般的啊的声音的。我觉得眼神真的不能跟他对到，怎么眼神突然射过来，想说不行不行，有一点动心，有点防疫在家的时候，我跟一些艺人朋友们。一起写歌啊，在线上一起创作。对。最近进度还好吗？就是上次跟格格、Karen、CC 还有没有才能的诺星，然后一起写那个，后来叫什么名字我又忘记了，爱情饼干是不是？恋爱饼干，反正写的蛮随便，就一人一句，然后轮流写这样子。最近在忙金曲奖的准备这样子，等到这一波忙完之后。再来好好打赛，再考虑一下。其实你跟很多音乐人擦出不错的火花。其实像魏如萱，你们有合唱一首歌叫《想怎样》。当初写出一首这样子的合唱甜蜜歌曲，然后在跟公司那时候在讨论说要找谁唱的时候，其实我们根本没有想到娃娃这个选项，因为就是觉得高攀不起这样子。就因为娃娃在我心目中是一个女神般的存在。因为我从大学开始学吉他，
然后受他的音乐影响非常非常深，讨论到最后都一直找不出一个适合的答案，嗯，然后最后就经纪人他就说不然找娃娃好了，结果没想到娃娃他就跟我讲说，我去找他的前一天他做了一个梦，然后梦到一个男生跟他告白，然后他就说但他已经结婚了，这样还可以嘛？那个男生就说不介意，然后之后隔天就收到我这个邀请了，然后所以他就觉得这是一个征兆，就答应。天哪，这有点怪异，很神，很奇妙，很奇妙的缘分。等一下，我刚起鸡皮疙瘩哎！你听到入围当下，跟你听到娃娃答应，哪一个就是心情？娃娃答应比较开心。真的假的？那我们就先取消你的新人奖资格了。谢谢。凭什么啊？等一下，我再来一个这个。那有没有接下来更期待跟谁合作呢？像我刚才提到的黄轩，我也很想跟他合作，感觉是水跟火的两种性格，这才好玩呢、啊啊，这才好玩。反正我们就是期待一下，对，可以期待未来有更多的合作跟好音乐。哦，棒。